土耳其政府宣称叛军政变失败，局势大致上在当局的控制之下，全国已经是恢复原状。但在之前的几个小时，当地可说是经历了惊心动魄的数个小时。星期五晚上十点刚过，大量坦克和士兵开始涌入土耳其的主要城市，封锁主要街道和政府机关。接着枪声四起，爆炸声不断。马上来看当时的画面。16号凌晨，安卡拉市枪声四起，军人封堵了斯普鲁斯海峡大桥和穆罕默德二世大桥，斩断了伊斯坦布尔的交通要道。政变军队还出动了坦克，一辆一辆进驻首都安卡拉和伊斯坦布尔。军方人员直接对民众扫射，不少人受伤。数以百计政府支持者在总统埃尔多安的号召下群起抗议叛军造反。一些示威者爬上坦克叫嚣，要政变军人放下武器。叛军突然搞政变，总统又刚好不在大本营，土耳其总理耶尔德勒姆也召集了政府议员在国会大厦内召开紧急会议。政变军队也瞄准国会大厦发动炸弹袭击，顿时国会大厦前方出现大片白色烟雾，爆炸震感明显。据报道，尽管外头烽火连天，但议员们还是躲在国会大厦内继续开会。 NTV7 综合报道。